经典的艺术家，经典的作品，经典的电视呈现，让我们一起共享经典。欢迎您收看由我们七彩戏剧频道为您推出的经典回眸栏目，我是张芳。1986年12月，北京、上海、福建等七家电台电视台和芳华越剧团联合举办了越剧尹桂芳流派广播电视演唱会，庆祝芳华越剧团成立40周年。这是继1979年上海举办尹桂芳越剧流派演唱会之后，又一次隆重盛大的尹派艺术演唱会。来自江苏、浙江、上海的尹派弟子和芳华越剧团的成员们齐聚一堂，与前来参加演唱会的越剧名家傅全香、吕瑞英、戚雅仙等一起表演了尹派名剧名段。尤为值得一提的是，在这次活动中，尹桂芳为了向观众表示深切的谢意，不顾自己年事已高，腿脚不便，带病登台。为了能更稳健地站立演出，他甚至用一块沉重的铁板压住脚背。这样的精神让现场的观众们极为感动。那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我就将带领大家一起去重温在这次电视广播演唱会上尹桂芳和他的学生们带来的精彩演出。
华越剧团的中年演员张孝芳，他不仅是团里目前的中间台柱，又是培养剧团新一代的辛勤园丁。那么今天他奉献给大家的是影派代表剧目《何文秀私房选段》。后方听，我知你。
三年时候投放你，做事又像心不停，
姐叫我多思维，嘴里两相依为命红尘魂，没了你姐姐自怕我也问十姐妹当中，作为老大姐的尹桂芳曾经先后与小丹桂、祝水昭、傅全香等人同台演出过。
清丽华彩的副派唱腔和深沉微婉的影派唱腔珠联璧合，相得益彰。今天呢，傅全香本想和尹大姐再度合作做精湛的表演，但是呢，由于健康的原因，只能由她的学生上海越剧院优秀青年演员陈颖代替老师为大家表演梁祝选段楼台会。
兄难成婚，弟弟生了马家贫，我与你两兄难成儿啊，弟弟因果马家争两兄啊，弟弟此命不能为马家负担。浙江省越剧院小百花剧团青年演员毛威涛，前不久呢，他们剧团刚从新加坡访问演出回来，他顾不上休息，又马不停蹄地赶到福州，来到了尹桂芳老师的身边。那么下面呢，就请欣赏他演唱的《桃花扇》选段。相聚苦恋的相聚，快花谢多
个不王君安是芳华越剧团中年龄最小的一位，他今年才16岁。别看他学艺不到6个年头，却在老师们的辅导下先后扮演了《盘妻锁妻》中的梁玉书和《滕玉公主》中的朱子瑜等7个角色。他是一位很有潜力的青年演员。那么今天呢，他将为大家演唱的是《盘妻锁妻》中的洞房片段。从此怒似
代影派小生莲妹同台演唱何文秀中哭牌选段，请看十个演员都扮演成何文秀，同唱九里桑园访兰英。我家与我家在花
上俺呀看起来故作为我做三周年官家娘子亲啊啊啊啊。通过那么多优秀演员们的演唱，我们不难感受到影派圆润糯的特点。也正因为有了这样独具特色的唱腔艺术，影派风格才能经久不衰，为人们所喜爱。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在下期节目中，我们还会播送更多珍贵的电视资料，希望大家还是能一如既往地支持我们的节目。当然，如果你有什么想和我们说的，也可以发电子邮件或者写信给我们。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经典回眸，让我们下期再见。的里银子花粉长得没有影，要你晒死不落，爱是家个避难开，多的美女鸦片瘾，我在迷魂城里做神仙，我以为这是花花好世界，哪知道被杀人血不尽。到后来我投机失败没有钱，那丈夫才把心当病，千中无美一片人，一张笑脸比我脸，从此踢出大门外，我到此良心谁发现。
乡，才知道回到家中吃一惊，看见一片火烧上，我泪杯中表情中，困子林子敬太凄凉，本子是老夫人伤心意愿，妻子壮勇在他乡，我是低头恶念，偏多偏为张松里，穿人模样浪荡子，老李万岁莫头鸡，穿人模样浪荡子，徐香挖到当自己，穿人模样浪荡子，夫妻恩爱要真的，穿人模样浪荡子，孝敬父母需牢记，穿人模样浪荡子，成天好娃与子弟，穿人模样
郎当自
我是从命里所出来的。大公主叫什么名字？
娘子的为人真孤寡，好似庙中的观音，你呀不生。生病母亲一万你去劝慰，他对我何人是故在那几望，是情虽小虽丧气，有此谁让不能讲，难道他另外有隐情，难道我何此得罪了他。
了。